这是新年的起头的第一天，来到水源头，要沿着景美溪、新店溪、淡水河，一直走到出海口，看捷运跨年的人都还没有歇息。耶稣基督里的信徒，可不更应当在一年的起头有一个新的起头。山渴望的中，一个团体的人代表他，从撒旦霸占的手中征服，并重新更回这地。这个风景太好了，单车组的有要出发吗？要出发赶快来，太阳有时候出来有时候不出来。水笔城蛮特别的，一直跑到这里都没有好好拍，这次一定要好好爬入境。这个是美丽的金色海岸，每次来这边都要，因为对面有一个帆船大楼，实在是蛮漂亮的。早安，只为这神的满足。我们作为基督的同伙，为这神的权益征战，需要相信神的话，且相信神而尊重他，看见有美的所预表。明欢马街弟兄要当起来传福音，两样东西，一个是药箱，一个是圣经，借着医治肉身，然后传福音的福音，他成为我们效法的榜样。马街博士，这个景致从念书就拍到现在，快一拍不厌，变为历史人文的淡水。黄树是会说话的。要这个退休的，我看你这个征信也很好，但是分行没有去过，去过是有参加。哪一个单位我不知道，这些都不是我们本来，而是我们本来就是身体里面我们就有一个罪，就是犯罪的这个罪啦。那不是说去偷去抢，是我们有这种负面的不开心的情绪，这个罪。那耶稣钉十字架，就是他钉十字架死了之后，还有这个神的生命可以进到我们里面来，让我们认不认同？认同吧。这些财富啊、儿女啊，这些都好像我们人生中的每一个零，哇，你有可能有10个零。